他人在泰国的时候，前师领任执掌，各位去贤晚安。晚上轮到佛学导读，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一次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若想行识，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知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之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灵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一切苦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莲宝齐鲁灵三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鞭。引雷震开悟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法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发南母垂玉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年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诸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自清诸恶挂甲兵。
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良弥勒尊，吾往赐令记下生，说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枉阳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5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2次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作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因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，三世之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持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年保齐鲁灵山地，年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鞭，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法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发老母垂玉线，周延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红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
今年36元降，500灵官紧随跟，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风华显神通，扯旗照旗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荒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停空，十方天兵护侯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王敕令记下生，说服蓝莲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往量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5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恭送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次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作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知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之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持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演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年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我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川明智慧心，修听谁人胡说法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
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得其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4000之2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荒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真。吴王赐令即下生，说服蓝眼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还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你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往阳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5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为相文，弟子姓氏姓，请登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冯辉凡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愿将以上诵诵经经功德，回向于高丽敏前贤，回向于回向于高丽敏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、祈请弥祈请弥勒古佛、地藏古佛、地藏地藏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，调解犯者以他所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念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心健康福慧增长，令其身心健康福慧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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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佛学导读这致辞，希望高丽敏前贤早日康复。大家晚安。谢谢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希望丽敏讲师能够早日康复哦。谢谢，拜拜。
感恩啊，感恩，拜拜，各位感恩贤贤晚安，领拜队晚安。拜。祝丽敏贤贤经赶理晚安。快恢复健康，大家等你喽。祝高讲师是啊早日恢复健康。赶快恢复健康啊！那个加油加油加油！对各位点灯师和各位贤贤们的祝福。感恩啊，红。啊，文信，你辛苦了，加油啦！谢谢各位大家的祝福，收到了。好，晚安晚安。前贤们大家视晚安。频啊，阿叔阿姨晚安，各位贤贤晚安，谢谢啊。林爸爸晚安。家人晚安。感恩入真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明天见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连任，各位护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晚安晚安，谢谢。前贤晚安。